张总，这个项目呀，哎呀，你个臭扫卫生的，你不长眼睛呀？吃面包你配吃吗？ 咋了？看什么看？不服气啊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有用吗？就你这水平，你扫大街！大姐，我看你这面包跟扫帚都摔坏了。这样吧，我这里呢有些钱，你拿着再去买些新的。姑娘，这个我不能要。 你就拿着吧，再去买些新的。谢谢你，姑娘，谢谢。给你你就拿着，真不要脸。哟，还是个孕妇，就你这样子，你孩子生出来也只配跟你一样，是个扫大街的。切。 多少人没有过迷茫？多少人依然在逞强？张总，你看，钱给你要回来了。啊！张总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为什么打你？刚才那位大姐，她已经够可怜了，你踩到了她。 不但没有给他道歉，你还欺负人家，你这样做还有良心吗？张总，他就是个臭扫大街的，你为了他打我，值得吗？这合同签不签了？我告诉你，职业不分高低贵贱，只有人品才分三六九等。做人，你必须学会尊重别人。你今天必须给这位大姐道歉。 他就是一个臭扫大街的下等人物，就他那生出孩子来，也只配和他一样，是个下等人。你让我给他道歉，他配吗？他不配，你配吗？你今天要是不给他道歉的话，我的这个项目一个绝了。张总，你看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给我点面子，这个欠呀，别道了。 不行，今天你必须给这位大姐道歉。好，如果今天有一个人向着你说话，那我就道歉，并且呀，我磕三个响头。如果没有，今天这个合同你必须跟我签，并且给我付双倍的酬金。行，我告诉你，尊重别人就是尊重自己。像你这样的人，没有人愿意跟你合作。 有多少事情万物沦落，唯独你才会羡慕别人的幸福。儿子，哎呀妈，你来干嘛？咱家的菜长熟了，我来给你送点，完了就看看你。谁稀罕你点烂菜呀？脏不拉几的，拿回去给你别的孩子吃去吧。哎，赶紧走啊，看不见干活呢。走走走。 闺女，在家不？哎妈，你来干什么呀？我从家带了点菜，给老大老大不要，我寻思给你留着吃吧。你瞅瞅你那身上脏兮兮的，给我大哥送去不要，那给我能要吗？他不要的东西我也不要，一点烂菜谁稀罕呀？赶紧回吧。以后没事就别过来了。 老大、老二都不要，我看看我小儿子要不要。正想起谁把你抚养大。
你是否还记得谁为你把泪擦？你是否能明白谁给你一个家？你是否妈来了？儿媳妇在呢，我儿子呢？大林他出去了，你先进来吧，妈。哎，好。你是否总在想，有很多事放不下？你是妈，您来了，怎么不提前说一声？我好给您准备点好吃的。我从家带了点菜，想让你和大林尝一尝。妈，您说您这么远过来，还给我们带这么多吃的，您累不累呀？妈不累。这是家里种的新鲜菜，城里边买的正。妈，那您先坐着，我去给您倒杯水。哎，行。妈，您这次来多住一段时间，让我跟大林好好孝敬孝敬您。儿媳妇，其实我这次来是有事要跟你们商量。妈，什么事儿？您说吧。其实我来你们这之前找过老大老二了，他们都把我赶走了。这一到夏天腰腿疼的毛病就犯了，我想来你们这儿住一段时间。妈，您这次来就安心住在我们这儿，什么也不用您做，您呀就在这好好养养身体。哎，好，等夏天一过去妈就回去了，不打扰你们。妈，瞧您说的，这怎么能是打扰呢？您能来我们这儿是我们的福气。再说了，这孝顺呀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，而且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老的这一天，这百善孝为先，孝敬父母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您以后就不要回那个老院子了，就来我们家住吧，他们嫌弃您，我们是不会嫌弃您的。妈，以后住在我们家，你就不用看他们的脸色了，也不用受他们的气了。妈，你说你现在年龄也大了，也该享享福了。哎，好，好。大婷能娶你这样的好媳妇儿，真是我们家的福气啊。妈，父母的恩情深似海，您养我们小，我们就应该养您老。哎。我的心是簇拥烈日的花，在你的眼里找到了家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你个老头，你听见没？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你个死老头，给我站住！还钱！还不还？住手！你们怎么打人呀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你谁呀？多管闲事！他吃饭不给钱，你有本事替他还呀？200够了吧？走。没事了，大叔。谢谢你啊，姑娘。不过我现在没钱还你。没事的，大叔。这不过都是举手之劳而已。不过您这是遇到什么难处了吗？不瞒你说，我是进城来找儿子的。自从他考了大学以后，就再也没有回过家。偶尔他给家里打点钱。我是顺着打钱的地址才找到这里的，结果人没借到，钱也被偷光了，我这才被人家追着打的。这样啊，这么大个城市找个人可真不容易。这样吧，大叔，我家里呀正好缺个打杂的，您先在我家里住着，然后呀您再慢慢找。姑娘，那太麻烦你了。走吧，大叔。嗯。老婆，我出差回来了。儿子，爸，儿子，爸终于找到你了，爸可真高兴呀、啊！爸，你既然都看到我了，我现在过得挺好，你赶紧走吧。儿子，对了，千万不能让凡凡知道你是我爸，要不然……哎，大林，你回来了，这你们认识呀？啊，我们刚认识，聊了会儿天。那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走进去坐。我去上个厕所。我去给你倒杯水。
去喝水。大叔，你先别忙了，你坐下，我跟你说点事儿吧。什么事儿，姑娘？您说。我跟大林过两天就要登记结婚了，可是大林在这边无父无母的，所以啊，我想邀请您作为他的长辈来出席我们的婚礼。无父无母？好，姑娘，家务我做完了，我想出去散散步。好，那您去吧。哎。小凡，刚才你家护工啊留了一封信让我交给你男朋友，你带给他吧。好，谢谢啊。大叔不是回老家了吗？哎，凡凡，车在那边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？怎么会呢？咱俩明天就要领证了，我能瞒你什么呀？你自己看吧。儿子，原谅爸没有给你最好的生活，但你始终是爸的骄傲。爸知道自己并不完美，你也不想认爸，但你永远是爸的爱和牵挂。今天你要结婚登记了，这是爸给你准备的彩礼。少凡是个好女孩，你们要好好的过日子，勿念。凡凡，你听我解释。还解释什么呀？赶紧追呀！大叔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大叔，我们两个呀，来接您回家。啊，凡凡。大林，我既然选择嫁给你，我就能接受你的一切，包括你的父母。狗不嫌家贫，子不嫌母丑，父母把我们养育这么大，多么不容易呀！你有什么理由嫌弃自己的父母呢？你这么做，叔叔他得多寒心呢。爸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是我的任性伤害了你。爸，儿子，你快起来，爸不怪你。今天是你们结婚登记的好日子，爸替你们高兴。你遇到凡凡是你的福气，你要好好过日子，好好待他。只要你们过得好，爸就知足了。爸，你跟我们一起去民政局，给我们两个做个见证。好。都将与你相逢，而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，愿你所愿的笑颜